大家好，我是学长，欢迎来到学长开箱。那学长今天要为大家介绍一个可能大家比较不熟悉的品牌，其实学长也是最近才认识他们的。他们是一个英国的生活用品品牌，但是他们也是以咖啡为主要的商品。这品牌叫做 Barista & Co. 那 Barista & Co. 呢，其实在2011年才成立，以咖啡的用品来说呢，算是一个新的品牌，不算年纪很大。因此呢，他们的商品设计呢，很多都是比较崭新，而且跟传统的器材呢是有所区隔的。所以呢，学长会为大家介绍两个 Barista & Co. 的最有趣的商品。第一个呢，就是在 Kickstarter 成功募资，并且为 Barista & Co. 打响知名度的这个 Twist。 好，我们可以稍微看一下，有点像是这样子，它是要利用旋转的方式来进行做萃取的一个很有趣的新的工具。这个我们下一期我们再来讲。今天主要跟大家讲的呢，是另外一个学长觉得非常好用的一个手冲壶。好，就是今天要介绍这个 Shorty。 我们来开箱。那 Barista & Co. 呢，这个品牌很新，OK， 它就是 Barista & Co. 的手冲壶，叫 Shorty。 好， Shorty 这个手冲壶呢，大家如果常常玩手冲的话，可能第一个直觉就是，它是没有把手的手冲壶。那说到无把手手冲壶呢，就不得不提到应该算是全世界最有名的无把手手冲壶呢，就是加拿大的品牌叫做马纳克的手冲壶。但是马纳克呢，因为它是全部手工打造，壶身包覆的是真皮的，所以每一只马纳克的造价都非常的昂贵。那 Barista & Co. 的 Shorty 呢，也同样是无把手手冲壶，但是它的价钱真的是非常的亲民。这样的一只大概是1280左右。所以像刚说我这只壶的时候呢，感觉到非常的兴奋，因为如果你很喜欢艺术感，你很喜欢手工的感觉，那马纳克手冲壶呢，绝对是五把手手冲壶里面的唯一首选。但是如果呢，你预算没有那么多，但是你仍然想要一把让你的控水一样精准巧妙的手冲壶的话， Shorty 其实是一个非常好入门的选择。那我们来看一下 Shorty。 其实 Shorty 呢，它的结构上面其实并不复杂，它就是一个圆筒型的壶身。那我们今天手上的版本呢是Cooper， 就是玫瑰金版本的，也有不锈钢版本的。Okay， 然后呢，壶身上面呢这一层黑色呢是防烫的细胶套，所以你的手呢就是整只手包覆住这个细胶套上面，就可以整体握住，就可以开始给水了。而壶水部分呢，采用的是一个斜口的设计，但是并不会特别做尖嘴的设计。这个部分其实是非常有道理的。为什么呢？这个部分呢就牵扯到手冲壶的设计了。那希望也趁这个机会呢，跟大家聊一聊为什么这样子设计是最合理的。好，首先我们可以看一下哈利欧的手冲壶。哈利欧手冲壶呢，我们可以看到很清楚的差异性在哪里呢？就是有握把跟无握把的时候呢，可以看到这样。当你的重心如果是有握把手冲壶，你在要给水的时候，你的重心的调整的角度呢，大概是在这个位置做调整。所以呢，你从这边一直到这边到壶嘴的这个长度，你只要给一点点的角度呢，力道就会很大，因为它的杠杆比较长，所以你只要给一点点，它的力道就会直接反映在你整个壶嘴上面。所以呢，你只要一点点角度呢，你的水就会突然变大。那如果你收一点点，可能水就会断水，其实对于新手来说是比较吃力的。OK， 好，那我们来看第二款是卡利塔的经典款。其实这种款式呢，它已经越来越短了。我们刚才说这个部分已经变得相较哈利欧来说已经短得非常多。OK， 所以它这把壶的可控性就已经比较好了，比哈利欧好。但是呢，我们来看它的修体。好，我们看修体。当我们今天没有握把的时候，对不对？因为呢，你有握把的时候，我的重心还是在握把的最上缘，是在这个位置。但是呢，如果你是没有握把的情况之下，你的给水的角度呢，几乎是在你的手掌的前侧，在这个位置。所以相比较之下呢，我又可以把这个中间的杠杆再调得更小一点点。OK， 好，所以它的可控性就会更好。OK。因此呢，这种可控性非常好的壶，我的壶嘴千万不能做很窄的。为什么？
因为它已经可控性很好了嘛，对不对？你就是只要随时可以控制你的给水角度。那如果你再把壶嘴限制住了，比如做很小的或是夹尖的壶嘴，那你的给水就几乎就没有变化了。那你这样子呢，你的手中壶就会没有可玩性，就是非常可惜。所以修体在这方面是很得学长的青睐的，因为他省略了把手，把可控性放在壶身里面，但是呢，他不会为了控制给水而把壶嘴做得过分小或是过分尖，这一点呢，我会觉得是符合一把优秀手冲壶的定义的。OK， 那另外一部分呢，因为修体呢，它的设计方面呢，它是没有盖子，但它采用的是一个前半圆有一个挡板，就在给水的过程之中呢，你不用担心说你的水呢会滴出来哈，它用一个挡板的设计，但是没有壶盖。对，所以对整体的温度控制上面呢，其实可能大家会有所疑惑，会不会降温比较快哈？这点其实对于手冲人来说，可能刚开始会有点不能接受，但是我们大家可以来试试看，在我们冲煮过程之中，到底温度会不会降温降得很剧烈？那我们现在开始进行给水的测试哈，那我们会从小水、大水，还有点滴法这三种呢来进行测试。修体呢，因为它这一层是隔热的细胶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你要拿的时候要特别注意。刚开始呢，因为它底部可能会一点点烫手，所以要注意拿的时候要稍微对一下，上半圆呢切到刚好贴住你的这个细胶垫，你这样就不会烫到了哈，就可以稳稳的把它握得好好的，就这样把你的壶口呢整个握住就可以了。好，那给水的时候呢，其实 OK， 你可以看看。我们现在里面装的水呢是 500cc， 因为修体里面呢它有水位线，所以我现在可以非常清楚知道说里面 500cc。对，好，开始给水。好，好，可以看到齁，点滴法的状态很容易给。好，一颗一颗的齁，其实它的壶口设计呢，包括它的水压力都会让你的给做点滴的时候是蛮容易给的齁。那我们来边绕圈边给齁。边绕圈边给，我们可以看到基本上呢，它的点滴的状态，有停了一下 ，OK， 好，继续。好，点滴的状态呢，还是蛮平稳的。然后可以稍微快一点点，快速点滴。好，我想调整的快一点点，你看它是一颗一颗的，但是它的速度就会快一点。好，我们慢速点滴，好，一颗一颗，看到了。好，这种的这种点滴法就会很浓郁。好，这是慢速点滴。OK， 好，这样看完了。好，我们来看小水柱。好，小水柱的部分呢，可以稍微倾斜角度多一点点。OK， 这是最小的极限小。好，我们边给边来绕圈圈哈。好，这极限小了哈。好，很稳定。好，我们来模拟一下给水的状态，用极限小的水流，稳定，持续的给水。好，这是极限小，我们稍微放大一点点。好，这是大概是小，但是比刚刚的稍微大一点点。这是小水柱，这种其实已经算很小了。哈，这种水柱算是比较学长比较常用的。刚那个极限小呢，是我比较不常用的。可以看到我的给水呢，它的路径还有它的落点呢，其实都很适合。所以呢，这样子冲起来呢，你的粉尘的不容易偏移，哈，比较不会偏移。OK， 那我们再给中大水。好，这是中水哈，这个水呢已经明显已经有一点点比较大一点点了，但是可以看到我的给水的稳定度真的是很好哦，在边绕的时候我基本上就是这个大小。好，最后给一个大水，好，大水就长这样，我一样是可以有很有力道的给出大水哦。好，可以看到我边绕圈的过程之中呢，基本上呢我的水柱都不太会改变的，很好控制。好，我现在已经给到 400cc 的水了哈。换句话说，我的水壶里面呢，大概只剩下 100cc 的水，但是我的给水稳定度呢还是很好，可以代表说呢，我的这个壶的设计本身呢没有太大的问题。OK， 好，大家看清楚了吗 ？OK， 从点滴、小水、中水、大水，基本上呢都可以完美控制好。看修体是不是很厉害啊 ？OK， 那接下来我们就用点滴法来做测试。那同时呢，我们还会来测试一下没有盖子的修体呢，在一个点滴法大概三分钟的时间之内呢，我里面的壶温会降到多少，会让大家有一个心里有个了解。OK， 好，那我们先来放滤纸。我们今天使用的是客气的滤杯哈，六乐滤杯，它的结构跟扣呢是很接近的，所以呢也可以使用点滴法的，因为点滴法效果很好。
然后研磨度呢，我今天使用的是鬼齿磨豆机，小富士的新版本的鬼齿5的研磨度，5的研磨度，那用来做点滴呢是很刚好的。OK， 好，那我们准备开始给水，我们来测一下温度。好，那我给到 500cc 的部分，因为点滴法大概要 300cc 的水，所以我就给了 500cc。好，然后现在温度计显示呢，我们大概温度是93度。好，那我稍微到92度的时候呢，我们再来做充足，因为一般来说我的点滴法90到92度会比较多使用这个温度。好，现在摇一下以后大概是 92.1。 好，我们就 92.1 开始当起始温度。好，开始点滴了，点滴时间大约是3分钟。好，开始。好，我们先点滴，点中间。可以看到我们的一颗一颗的给水。Okay， 然后我的粉尘呢已经很显著的形成一个膨胀的吃水状态了齁。好，那我们大概在2分钟的时候呢，给到60到80cc 的水。好，不要太多齁，60到80浓度呢就会比较浓。80的话呢就会比较没有那么夸张啦齁，60的话很浓齁，就前半段一入口的时候感觉到非常的浓。可以看到齁，我的膨胀状况非常的舒服，会有一个蘑菇状的膨胀，然后非常的饱满。好，我现在大概是1分钟是 42cc 齁，所以后面第二个1分钟呢我稍微慢一点点。好，快好了，还有30秒。好，我们再点70-80以内。好 ，OK， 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好第二段，我们就做中小水哈。我们说中小水，先用中小水的部分把空气挖出来，看到吗 ？OK， 用稳定的中小水把空气都挖出来，然后呢，大概给50cc 左右以后，我们灌中大水，用灌水的方式呢，让水快速的穿过我们的粉尘，可以看到我们的给水稳定度呢很好，很稳的齁。然后最后呢，好，我们给大水，让整个粉尘整个翻起来。好，灌大水。OK， 然后等它全部流完，那我们来测一下。给完水的温度后，好，我们大概现在是冲完大概是2分45秒哈，还没我水没给完哈，然后现在大概是85度多，其实水温还是维持到很高温的状况哈，然后其实我觉得85度还是一个很相当适合充足的温度哈。所以我们从92度到85度齁，在2-3分钟之内基本上还是处在一个浓好萃取的状态齁。所以 OK， 我觉得 Shorty 的它的设计上面还是没有问题的。好，萃取完毕。好，我们来喝一下。我非常的浓厚。我给了总共给了 300cc 的水齁。从点滴法，然后小水、中水、大水，我们3段的给水都给了。所以这样子的点滴法做出来层次当然就会很显著。然后呢，修体它的给水的控水能力呢也是非常的好的齁，可以看到无论是小中大呢，在这个五把手的情况之下呢，都可以很轻易的做好控水的工作哦。那当然你的手冲自然好喝程度就会加分咯。好的，那我们今天 Barista and Co 它的修体手冲壶就介绍到这边为止咯。好，如果各位有兴趣的话呢，可以在底下留言或是分享给你的朋友咯。好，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